你帮我看看这块龙阳值不值1000？如果不值的话，我非得让俺朋友身败名裂，宁可玉碎不为瓦全。听你说话很生气的样子，可以肯定的告诉你，龙阳1000绝对买不到。来，我先帮你看。我妹夫他经常玩银元，他已经帮我看过了，他说这块银元是什么新龙，平时是好像几百块钱一个。你这个是云南省造了1元，确实是新龙，几百一个的话，那妹夫应该指的是半元，半元的个头啊比这小很多，重量正好轻一半。当然，这个价格和你这个1元区别也很大。况且你这个云南新龙，这都已经评级入皮盒了。虽然说只给了40分，但是状态非常好啊。你看背面是老彩，看来那妹夫这眼力不行啊！这么好的银元，他居然不识货。不可能吧？我们亲戚关系在这放着呢。那是他玩银元也玩几十年了。他的话我还是很相信的。那像你这种任人唯亲的态度可不行啊！你如果无条件的相信一个人啊，首先对他的德行得有所了解。既然恁妹夫玩银元几十年了，首先1元和半元他最起码得区分出来吧。既然大小能区分出来，那价格肯定也知道个8、9不离10啊。其他的没有用，我也不想多说。就我这个朋友办事也太不地道了。2年时间我给他随礼随了好几道。我这儿子过12岁生日嘞，他竟然送我一坨纸。那你让我说句公道话，我倒觉得你这个朋友很大方，礼尚往来那都是相互性的。他随几十礼多少钱不重要，将来你有事别人也给你捧场。关键是人家送给孩子的银元并不差，你这样误会他也不是个办法呀。关键的是我对这银元不懂总不能当着他的面质问他多少钱吧？那是。我妹夫说值几百，把我给气毁了。那妹夫这个人很有心机，他是唯恐你不把银元卖给他，这才是背后啊说值几百块钱。他这个心术不正，你最好不要相信他说的话。咱说句不好听的呀，他这是想要赚你便宜啊。应该不会吧？我妹夫这个人平时就爱在赚点小便宜。那对，我们是自己人，他不应该忽悠我吧？他确实想要这块银元。这就对了。那妹夫之所以告诉你值几百，他就是想捡你的大漏，捡漏还不是主要的，主要是你因为这个银元伤了朋友的心，这就不值当的了。我实话告诉你吧，但凡像这种龙样他就没有几百一个了。那妹夫说几百一个了，那是云南新龙半元，半元的重量是13.5克左右，大小啊比这个正好小一大圈。半元新龙啊为什么那么便宜？就是因为它的发行存世量大。像云南在过去啊，它就是经济不好，像这么大个的1元流通不方便，所以才发行那种半元。而这种1元啊，就毫无质疑的作为大额货币了，自然铸造存世量就不多，物以稀为贵嘛。而你这个银元状态也不差啊，你看首先入的是皮盒，而且还带粉，背面又是老彩老包浆，很不错，状态比重都挺好。你我看这个银元啊，没有1万多，你真还买不来。乖乖的1万多嘛，我这个妹夫也够黑的呀。那是，差一点我几百块钱就买走了。这人心术不正。刚才我都告诉你了，你这不能任人唯亲，不能随便听信别人的话。毕竟你对银元啥都不懂，问对人才是关键。你这幸亏也没有冲动，不然你真拿这个银元去恁朋友那兴师问罪啊，真是害人害己。你说的对，我这个人就容易冲动。那是。其实我这个朋友对我可不赖。还经常时不时的帮我。那人家说啊，种什么因得什么果。像你朋友这么正能量，你就不应该猜忌他。而能明知道那妹夫的为人，你还相信呢，那就相当于给自己找麻烦了。幸亏你这事儿也没有办成，对吧？也没办砸。银元币种也不错，给孩子拿回去好好的放着，珍惜你这个朋友吧。你说的对。我这个朋友真不赖，谢谢你啊。不用客气，不用客气。俺爷给我留下50万一块的银元，这惊喜没想到来的太意外了正好今天我准备卖了，咱也去大城市买套房住。50万一块的应该是军阀币，特别少见。去大城市买房子50万，你说能买啥房子嘞？来，我先看你的啥的银元吧。你拿的时候一定要小心一点。好，我都已经找专家帮忙估过价了。说我这块银元值50万，只多不少。我这还以为是一块军阀币嘞。你这原来是一块34年的北洋龙，先不说这个带不带斑，就冲你这外边这一层酱彩包浆的话，确实是漂亮，好像也不带啥斑，也就是一块34年的长尾龙，高额头，全龙鳞，全字口，虽说状态不错，但是你这想卖50万的话，这很难啊。
听你说这话是几个意思呀？你这是先褒后贬。什么叫想卖50万难？同样是做生意收银员，人家那网上专家可是估的是50万，而且一再叮嘱只多不少。你这说难卖50万，那你说能值几十万啊？哎呀，能值多少钱不是某一两个人说了算的。我给你来讲一下啊，其实这种北洋龙啊，首先在过去它比较常见，属于晚清那时候的主流货币，存世量比较大。虽说你这个品相保存的不错，但是也不是几十万的币种。另外啊，你找的人也不对。网上一些所谓的专家啊，他说能值50万，但是啊，他不一定能给到你钱啊。我们都谈好长时间了啊，50万的现金，他们都已经给我准备好了，就差我们拿着银元过去了。就像别人说的，万事俱备，只欠东风。我去之前来你这里一趟，就怕50万这次卖亏了。哎呀，卖亏！哎，给你说句掏心窝的话，你别说卖50万了，你就是卖1万，说实话，这个你就是挑着灯笼也难去找啊。我跟你说句实话，你就是拿着银元，你去他们指定的地点，你别说50万，估计你1分钱也拿不到，到最后啊，你还得给他们留下点钱。现在是法治社会，他不给我钱，我肯定不会卖给他。对，我是卖东西的，怎么可能会给他留下钱嘞？不现实。哎呀，你是不懂他们的套路啊！你没拿银元过去之前，他告诉你值50万，你肯定开心又激动。当你拿着银元过去之后啊，他会告诉你，说实话，能卖50万以上，让你鉴定上牌，而这些鉴定上牌啊，他是都需要钱的呀。反正我感觉卖的越多越好。你说谁和钱过不去？你要是我的话，你肯定也是卖的越多越好啊。哎，如果你有这种想法，正中别人下怀，你越想卖高价，别人越让你付出的越多。还是那句话，你这个34年北洋龙比较常见，过去啊家家户户都有，你这个确实是与众不同。好就好在它这个包浆上面了。你看这种包浆啊，是属于百年酱菜，基本上我们常见的北洋龙，比较普通的多一些。老包浆、老味道的太少了。这种包浆啊，其实就相当于是它的一个名片，相当于是万里挑一。你这个北洋状态保存的更好，你可以细看一下它这个龙鳞，哎，这特别清晰，没有丝毫的磨损。额头嘞也是高高的，包括它这个字口，包括两面，你看字口都是属于全身的。咋说哎？你这个我给你现在估价的话，大概价值可能也能卖个6000左右吧。6000？对，人家给我50万，你给我6000，你不会骗我的吧？我跟你说实话，这个事出反常必有妖，因为啥6000的东西给你开到50万，说实话，他们就是想挣你的一些鉴定费，挣你一些其他费用。我建议你啊，你还是不要去，因为这个回收银元的地方比较多，你可以多打听行情，多问问价。哎，你去老地方，说实话，你给人家送钱也不至于啊。再说钱你也卖不了。咦，老板，你说这么多，你是不是想低价给我收了啊？不，我肯定不会相信你，人家都给我出了这个价了，我肯定得去看看啊，对不对？那你算算也行，那你算算吧。来啊，你拿最上面这一块。咦，你这银元还不少了，只让我拿一块，这是啥情况？每个月1号我就准时卖一块银元。哦，家里边总共就存下来这500块银元，我算好了都。够我这40年花的衣食无忧。你这账算的没毛病，一个月拿出来一块，确实够你吃喝40年。你看别人说，你这个银元还真不错，全身大老黑的包浆，龙鳞字口各方面还都挺好。这是一块短尾，这家里边一下子能传几百块银元，这看来恁家在过去是大地主啊。还真被你猜着了啊！我在俺家都属于4代单传了。哦，以前家里都是特别有钱，到我爸这一代没着了，家里没钱了。哦，也不怕你笑啊！我到现在连媳妇都没娶呢。哎呀，我看你这年龄估计得有40多了吧？有，今年47了。47还没娶媳妇儿，肯定是你挑剔的还很。你说恁家里边没钱，恁家都传500多块银元了，你还谦虚啥呀？按理说你这个年龄的话，当时下彩礼应该很便宜啊，大概也就几千块钱的样子吧。那时候差不多也就2、3千块钱吧。哦，关键是当时我家里没钱，一有一就被给耽搁了。那是了。那时候我主要是还不想结婚，你知道吧？哦，当时初中没上完，我就买个电脑，在家玩游戏了。
我看你这年龄啊，说实话，你这典型的是一人吃饱全家不饿，几千块钱的彩礼你都嫌贵，怪不得你娶不到媳妇儿，这是有原因的。再说你当时初中毕业在家的玩游戏，你这是自我堕落的第一步。说1000道1万，你就不应该在家里边玩游戏，出去学个手艺，说实话也不至于现在没结婚啊。玩游戏不挺好的吗？不结婚省得出去打工了。哦，我现在就是一个月卖1块银元，那够我的日常开销了。那是把这500块银元卖完了，够我7岁之前花钱，这都没啥问题嘞。你这规划的确实挺好的，卖500块银元，靠他们玩上个40年，关键是40年之后咋办？你不是说人家世代单传吗？你这不结婚的话，那就相当于无后啊！你这银元他也有卖完了一天啊！你这不属于皇帝不急太监急了。我现在什么手艺也不会，过一天算一天嘛。大不了银元卖完了，我这以后再出去找工作呗。哎呀，你看我这银元值不值2000吧？你看看。年龄越大，工作是越不好找，听人劝吃饱饭。我还是给你看看银元吧。你这是34年的北洋短尾龙，2000块钱在市面上肯定买不到这种品相好的。即使啊，那种带戳带伤的，怎么着也得2000大几。这种北洋龙啊，说实话比较常见，一般我们见到的都是长尾，而你这个是短尾，所以在板上和普通的北洋还是有很大的区别的。关键是它的品相，就像我们常见的都是那种有流通痕迹的，而你这个相当于是未流通状态的，龙鳞、字口这都属于全身的，所以品相非常好。再加上你这个包浆也比较特别，全身属于很少见的这种大老黑，在这个银元里边啊，也算是锦上添花吧，让人爱不释手。短尾啊也有很多版，细看你这个，还说实话还真是纯质量的短尾途金。就目前你这个状态而言的话，至少能给你开到5个2000块钱。1万吗？对呀，乖嘞。说实话，老板你给的这个价钱真好。别人只给我2000，没想到你给的价钱这么实在，太令我开心，太激动了。说实话，你这个状态还是真不错，给你2000那都是给你胡蒙的价钱。短尾啊本身就少，现在都是看品相，一比一价报价了。如果你真拿出来一个差评，说实话，那肯定是差评的价钱。那这都给你吧。这一下子够我花几个月了。那是够花几个月还不是关键，主要是你还得听劝，少玩点游戏，趁现在年轻有钱，学个手艺啊，上个班更有希望。那你就别管那么多了，我啥都懂。那好吧。第一次下乡收获，没想到我就收到了一个大银锭。我看他啥都不懂，从要价1万，我直接给他砍到500。这一次可发财了。500块钱买这么大个的50两银锭，如果是真的话，你确实发一笔不小的财。一般在过去啊，50两的银锭在我们个人手里边属于最大的钱了。你这个字口你看非常清晰，耳朵也非常漂亮，品相各方面也不错。我很好奇啊，这是一个什么样的人会抱着50两的银锭给你要1万块钱呢？还能有什么样的人？看起来应该是个15、16的年轻人吧。听说他父母都出去打工去了，好像是谈了个女朋友，准备去看电影嘞，然后才卖给我。父母外出打工，15、16岁的话，应该是属于留守的学生。一般这样的孩子，因为父母平时不在身边，严重缺少管教，不然啊，对吧？他不可能稍微懂点事理的，也不至于拿家里边的东西来变现。不过我看你这个银锭，你这500块钱买的不怎么样，你这应该对古玩这板桥吧？我确实有点不太懂，因为我是一个专业收头发辫子旧手机嘞。像这种银锭那都是兼职，反正都是听说挺赚钱嘞。然后我都从1万给他砍到500给收回来了。那听你这样说的话，那你这是属于跨界了，可能收头发辫子、旧手机是你的强项。一般收回来，对吧？都可能赚到钱。对，没有亏过钱。但是有一句话，别人说的非常好，隔行如隔山。你对这些金如果不懂的话，没有一个专业的师傅带你一段时间的话，你可能多少要走一些弯路。就像你这个银锭一样，你怎么保证它是真的？你怎么保证，对吧？你才能发财嘞？虽然说没有专业师傅带吧，但是我却不是一个笨人。这1颗银子能值多少钱呢？我还是知道嘞。知道。就按1颗10块钱。那这2斤重的银元宝，那也得1万多块钱吧？原来你这账算的跟明镜似的。那照你这样算的话，确实是有钱可赚。但是有2个问题你搞错了。
第一个，50两的银锭并不是2斤重，过去清代的1两是36.6克，50两的话应该划到了1800多克，重量现在也就是3斤6两，而并非2斤。第二，这个银价啊，金店卖的是10块钱一克，但是租银的成交价才5块几，而如果按过去银锭的话，50两一克差不多划到了50到100不等，具体啊还得看银锭的品相和它的这个状态。我这个品相好啊，你可以看看。虽然说我啥都不懂吧，但是你看它这个从头到脚，这咋看咋舒服。借你吉言，我这次应该能打断你。哎呀，你不要高兴的太早。如果你这个银锭，是真的啊，卖20多万都不在话下。因为你这个银锭，无论是从器型还是看它的字口，这都是非常完美的。但是2斤重的重量不对啊，这个是很关键性的问题，只能说明你这个银锭它的材质。不是银的，这不可能不是银的呀，那这不是银的它是啥？不是银的是啥？很有可能是白铜。你看它这个颜色看上去怪怪的，没有一丁点银子的包浆。最关键是银锭的底部，它这个蜂窝，这形成了呀。你看你这个看着一点都不自然。真正的银锭啊，它这个蜂窝是无法造假的。还有就是你这银锭上面的字口也不对，典型的这个电脑体。而且字口你看上去啊都比较浮，所以综合来看的话，你这是一眼假的东西。归根结底啊，你这500块钱赔的哇啦哇，算是偷鸡不成18米，买个教训。最起码以后你在搜这个头发辫子二手机的时候，对吧？你不会碰这些东西了。你这说的真的假的，我都有点不相信。我也是找其他人看看吧。对，找其他人看看也行。其他人说不定也能给你指点个一二。反正以后不懂的东西不要再乱收了，别人赚钱你不一定能赚到钱了。我再找其他人看看吧。好。这朋友啊送一块银元啊，看着像假的啊，这不给开玩笑了吗？这朋友送给你银元应该不会假吧？你能看出来真假啊？看来你对银元比较懂啊。来，我看看是啥来。我也是第一次接触银元因为我朋友平时比较抠门我感觉他不会买真的，他都有那大方吗？这个大方不大方咱也不说，但是送你这块银元啊，已经平地入盒了。第一次接触啊，你要学会对比这个官网。你这个我看还不是普通的传样了耶，这个是22年的传样，状态还不错，给分是 MS62。整体你看里面多少还带一点光。那朋友这么抠的人，你帮他啥忙啊？他会送你这么贵重的银元？帮忙倒不是啥大忙，就是20年前嘛，借给他100块钱，他竟然忘了，现在说起这话是吧？他不好意思送给我一块这银元了。20年前借100，说实话，这个时间一长有可能会忘。现在提起来了。他不好意思了，送给你这个也不算多，因为20年前的100块钱，说不定你帮他的忙还真是一个大忙了。但是你只第一次接触这个，我就非常好奇的想问问你，你为什么感觉他会是假的嘞？因为他平时比较抠你像平时1块钱当2块钱花他不会出手买好东西嘞。我看到这个东西啊，它像驴嘞。看着像驴嘞，平时你们哪有那大方了，对不对？哎呀，这个驴嘞是肯定不可能了，因为这个平底币啊，无论在哪买，你首先得学会对比官网。为什么说驴嘞不可能呢？因为驴啊，它这个造假工艺啊，它做工会非常差，驴的流动性不行。一般这个盒子币造假啊，基本上都是用了那种真银假币，它有可能不是用了过去的银元，或者是用了其他材质。或者不是银的，但是你这个不能凭借它抠，你就对它另眼相看，这多少对吧？不行。我是有依据的你看，我找俺邻居一个老大爷看了他平时吧，都玩一些地摊货，经常去公安局他比我有经验，对不对？他咋说？他说嘞，这个东西，只给我100块钱。他要真是值100块钱了，这20年了，相当于没还我钱。这100块钱我都是放银行了，对不对？因为我差不多还到现在你也得个几百块钱，对不对？我听明白了，你这个是找了人不对。说实话，你找那邻居大爷，他是专门玩地摊货的。我跟你说句不好听的话，他给你100块钱算多了，你应该找专业人士看。我给你仔细看看啊，这个平时我们常见的这个传样都是23年，
你这个是22年，第一，它这个发行量比较少，还有就像这种盒子币啊，它这个状态能给到 MS62，就说明它这个银元啊没有流通过。你看整体品相，说实话，流通痕迹几乎很少，而且壁面还带光。22年传样，它本身它这个发行量就少，所以说它存世量也不多，相比23年很少。玩银元基本上都是看状态了，能给到 MS62分，这个状态在这搁着了。我现在给你初步估计的话，就你这个银元，现在给你4000块钱，完全没啥问题。真值4000吗？对，所以说你找那邻居这给100块钱，那说实话，那价钱太低了，他当假了也估计想买回来。你这一说是吧？我真是误会他了。对，我也叫他说一盘子。说一盘子倒不至于。咋弄？你这个银元是继续拿回去还是卖了？卖了。卖了。我也不多，我也不行啊。对。我对人民币。可以，那就卖了就卖了吧。反正20年前的100块钱换来4000块钱，你不吃亏。上次我用俺朋友2块这样的金锭加工了一个金手镯子你给我看看这黄金能值600块钱一颗吗？现在黄金确实涨价了，你像金店卖的那个首饰成品啊，还花不到600块钱一颗嘞。而你这个金锭是民国那时候的流通货币，你看上面标注的很清楚，500在过去相当于是5000，字口特别清晰，可以说品相非常完美，分值也高 MS62。说句不好听的话，你用2个这样的金锭去加工金手镯，你图的是啥呀？我不是不懂吗？都怪我朋友，她给她老公吵个架，把她老公的3个金锭放到我家，叫我给她保管着呢。上个月我没有忍住，用2个金锭加工了一个手镯。哎呀，你这一个没忍住，本来是出于好心，你替她保存了，算是办个好事，但是结果你还是好事办成了坏事。你想想看。这么贵重的金锭，那朋友能交给你保存，首先出自对你的信任，你就应该给他好好的放着。你想戴金手镯，你蛮可以去金店买成品即可，完全没必要用这个去加工金手镯。说实话，金锭毁坏了，这确实挺可惜的。你不知道啊，金店一副金手镯子那得给人家1-2万。我想着我朋友这黄金是现成的，想着用了将来他能给我算便宜点。哎呀，你这想的也太简单了，你就是普通的黄金，金店卖600块钱一颗，买自己朋友了多少是吧？一颗能给你优惠一些，而那是朋友了，这是古董黄金啊！你去金店，你给人家1-2万，你心疼；你把那朋友的古董黄金融了，那朋友这也心疼啊。再说了，你去金店加工金手镯的时候，那打金师傅他就没提醒你说。这金子毁了可惜吗？打金的师傅也说了，说这样的黄金毁了怪可惜的。对呀。当时我也是鬼迷心窍了。为了能戴上漂亮的手镯，直接给毁了，没想那也。现在没想到俺朋友一颗要我600，我不比窦文还冤呢。哎，你确实挺冤的。如果真花到600一颗的话，你买成品黄金都没那么贵。金店的黄金手镯也都500多块钱一颗呗。你这再加上之前的首饰加工费，你花到600好几了。你当时就应该听别人一句劝，不至于你今天弄成这样尴尬。当时不是没听劝吗？我朋友也是太黑了。竟然一颗给我要600，你说这真能值600块钱吗？其实这也怨不得那朋友，人家让你替他保存一下而已，没想到你会私自做出毁坏。说实话，像这种民国的金锭价格肯定比现在的这个黄金价格贵。第一就是它这个发行量少，物以稀为贵，毕竟是过去的黄金，因为它过去的发行存世量就那么多。第二，你不要看它是过去的黄金，总感觉它这个含金量不纯其实它的含金量和现在金店卖的首饰是一样的，都是镀金。你看盒子上标了也有10镀金加链10镀金。第三像这种过去的金锭和我们玩的银元是一样的，能值多少钱完全是看它这个字口。你看广州第10铺张正奇加链10镀金500，这字口都非常清晰。所以我认为你这个品相而言的话，一颗行情价大概在530左右，18.7颗折算下来也都花到1万块钱了。530一颗？对。那他给我要600一颗，这不玩我吗？我这不当这个大冤种嘞。大不了我要金手镯子给他。下次绝对不会帮任何人保管任何东西了。确实，一般像这种贵重的东西以后不要帮别人保管。还有就是你给他金手镯，
并没有把这个问题给解决了。人家要的是金锭，你那手镯已经加工好了，现在唯一能弥补的办法就是把你那个金手镯卖了，你再给他买2个，给这大小差不多的5000的黄金金锭，哎，还给他不就行了吗？最好是关系不要破灭了。总，我只能这样了。对，大不了我赔点钱，吃一堑长一智，下马别帮人家保管弄你了。对，把这个问题解决了就行了。俺邻居离婚了，搬家的时候找到她老公的4块银元，总共给我要2000块钱。你看我吃亏不吃亏？现在银元可不便宜啊，4块给你要2000的总价，确实不贵。来，我看看都是啥来。主要是这4块银元就一个大的，其他3块看着太少了。这如果按银子卖的话，我怕价钱太低，我会吃亏。你按银子价卖的话，确实是不值钱，因为这个银子啊，它太便宜了。你这个大1号的是前欧3角元，状态确实是不错。另外这3块啊，你可不要看它小啊，这都是入的是皮盒，清一色的呀，这都是广东龙号，小龙女1角、2角，这一套状态还都不错嘞。这4块2000块钱非常超值啊！我看你这是捡惊天大漏啊！捡漏？对，老板，你可别给我开玩笑啊！就这么点银子，怎么可能值2000嘞？难道这银子里面含的有黄金？银子里边肯定含了没有黄金。刚才就告诉你了，这个银子啊，本身它是不值钱的。你卖银子的话，这4块加在一起，300块钱一大管啊！我就这样跟你说吧，银元、银毫现在都是属于无机文物了。他们在过去啊，固定就发行了那么多。你如果按银子卖的话，它就是不值钱。况且你这都已经平金入盒了，更多的呀就是它的这个收藏价值。我不管啥收藏不收藏了，俺这个邻居啊也太可怜了，跟她老公结婚7年了，家里之前呢都被她老公转移走了，这离婚之后啊也没啥收入，这4块银啊估计还是她老公王家的了。哎呀，你这个邻居确实可怜，你想想，结婚7年，他没有功劳也得有苦劳啊。因为一个女人的青春啊，7年守着一个家，最后男人跟她离婚了，啥都没得到。这确实很悲催。既然她这么可怜，我说句不好听的，这4块银元你也别捡漏了，对吧？你直接多给她一点钱不就算了吗？说实话，我这最多给她2000块钱。这样吧，我听你说那么多，我也想帮帮她。这4块如果给你，你看能给多少钱吧？行，咱该帮忙咱都帮忙。你给2000块钱，说实话，你这价钱都是胡蒙的价钱。就说你这里边最亏的这个大头，你像普通的这个袁大头啊，现在市场价也就是1000多点但是你这个不普通，它是一个带板前欧3角元，就是3角元，它是修过了一个板，你这个状态还不错。你看壁面咋说还带点光，整体品相虽然说只给了 AU53，但是我看你这个味道还不错，流通痕迹几乎很少，这个状态我就能给到2000。多少钱？就这一块我就能给到你2000块钱。呀，老板，还是你实在。我来之前问过了，人家都给我几百块钱，我想着给这个2000块钱差不了多少，谁知道你这一块都给我2000，你赶紧给我看那几个。这3个，说实话，这是一套，一套广东银行，里面最贵的就是这个最小的。小的贵吗？对，这个是小龙女，这个说实话，它的存世量太少了，而且你这个已经入皮盒，45分，龙鳞各方面还都不错。因为这个小龙女啊，它这一块可以秒杀这2块，轻轻松松。一块的话，就这一个45分，现在市场价在2000大几。一个小的2000多吧？对，然后再加上这2块，还有1角嘞。这个1角嘞，你这个也确实不错，带味道了，味道比这个2角也挺好。这一套我给你这样算吧，就这3个，我现在轻轻松松能给你拿到3000块钱，这个加上这是5000块钱。啥都别说了，老板，还是你实在，我说给你吧，到时候5000块钱我留500块钱，剩余的4000我都给他。这样兄弟，你刚才也说了，你这个邻居啊确实可怜。对。这样我给你5000块钱，你给他拿回去，另外呢，我再给你200块钱的好处费，算你的跑蹦子费了。你看咋样？中，你真是个好人，你实在又好。我也不想挣他啥钱，但是也不能白跑。那既然你出这200了，我都不找他要了。那行。
我这个闺蜜啊，太不地道了。咋来？她结婚时候，我给她拿2万的红包。你看我结婚了送我一块啥？竟然送我一块破姻缘。哎呀，你也别生气着了，这哪是一块破姻缘？我可能你因为对姻缘不懂，这个是评级入盒的皮盒大物槽。你看评级给的是 XF92，意思啊就是壁面有清晰，但是整体状态我看还可以吧。这幸亏是不带分，如果带分的话，这可不是一个小数目了。结婚你送给他2万的红包，由此可见，你这是一个妥妥的有钱人啊。啥有钱人？有钱人谈不上。我和我闺蜜啊都是属于大龄剩女。她和她对象整整谈了12年才结婚。正好赶上结婚那会儿。他们公司开公司的，算手头比较紧嘛。我们几个一合计啊，直接给他多轰点钱，也算是帮他们渡过难关。原来是这样。我说这个怪不得结婚你给他封2万的红包，你像我们当地随礼啊，一般都是100、200嘞，关系好点的300、500嘞，亲戚之间大方一点的才1000、2000。你这算是朋友一场，帮他渡过难关，只能说明啊，你们姐妹情深，朋友就是这样相互帮衬，这不是挺好的吗？哎，谁帮人都无所谓。现在是他们2口子在我们大家的帮衬下发达了。据说年薪都上100万了。我们也不要求他们给我们回报什么。你说，你看困难的时候吧，我们想着去帮他，是吧？对。这我结婚了，不回来人就算了，直接给我寄回来一块破姻缘。哎呀，你们这里边绝对是有误会，因为你对这个姻缘不懂，可能不太了解姻缘的价值。我是这样认为的呀，他结婚你给他封2万的红包，听你的话意啊，就是他必须得给你拿2万，按理说必须最低是2万，但是现在有很多有钱人啊，有时候就直接不拿钱了，就像送给你这块姻缘一样，拿钱太俗，想找一个物件特别的祝福送给特别的你。哎，你看姻缘，谐音姻缘，寓意着你们的婚姻圆圆满满的意思，加上他应该是有事走不开，可能对你有所亏欠，直接送了你一块贵重的这个物槽给你。他这是蒙谁的？我老公家以前也有姻缘，只不过他这个是外面带了一个盒子。他说前几年他都好像都卖了，才几百块钱一块，不回来就算了。拿这一个来嘲笑我了呗。其实那老公说的也是了，姻缘的种类比较多，每一块币种的价格不一样。你像我们个人家里边放的那些普通的姻缘，前些年卖就是几百块钱一个。我绝对是敢向你保证，那闺蜜啊没有嘲笑你的意思。首先，你这个物槽啊，不是我们平时常见的那些姻缘，它是属于民国那时候发行的纪念币，数量非常少。你看壁面写着纪念2个字，这能看出来就是纪念字，看起来啊和那个袁大头姻缘的大小重量是一样的，因为它并没有面值，所以那时候啊都是上层人那类收藏。因为壁面这个人啊是当时的总统曹锟，所以说当时能接触这种姻缘的基本上都是要么就是达官显贵，咱们普通人说实话根本都不会有。你这个说实话已经入皮盒了，状态确实不错。XF92虽然说壁面有清晰，但是你看壁面没有特别的流通痕迹，整体状态还是不错的。我就这样跟你说吧，就这一块姻缘，你现在卖给我，没有7万多块钱，我真还是买不着。你说的啥？7万多块钱？对，真的假的？咋真的假的呀？你看，那闺蜜现在开公司，年薪100多万，对呀，上百万了。她送你一块7、8万的姻缘，这实属正常，对不对？那你说这我误会俺闺蜜了？那肯定是有大的误会啊！那你说这都我得回去好好的给她感谢感谢她去，只要她没有回来人嘛，最起码我得打电话感谢一下，对不对？对。你要这样不说，我也不知道这个币能值多少钱呢，我以为都几百块钱呢，叫我气的不能行。所以说朋友之间有误会，把误会解开就行了。再说啊，那闺蜜那都好多年的关系了，她骗谁，她不可能骗你啊，对呀，几十年的关系了。对，这个东西好好的收藏着吧，反正越放越值钱。以后给孩子们留个传家宝之类的，都可以。谢谢你点点啊。没事。5年前我买了2根金条，当时好像花了16万吧。听说黄金现在不是涨价了吗？对，你看我能赚多少钱？5年前那时候黄金确实便宜，16万的话应该能买1斤的样子。但是你这拿出来2个颜色很明显不一样啊！你确定当时买的是这2根吗？确定，就是他们俩。黄金它必须得是黄色的，你这个黄色的看着没啥问题，但是另外这一根这很明显就不一样了。看器型的话，你这应该不是在正规金店买回来了吧？这2根是买来俺朋友嘞。当时我收集来的时候，这2根颜色都是金灿灿的。这我放了5年之后，我也不知道为啥它变成这颜色了。难道是氧化了吗？氧化是不可能的，因为黄金它不存在氧化。
即使是过去几百年前的黄金啊，依然还是光亮如新的。请问你放在了啥地方？我就随便一放，都放我床头柜里面了。你这心真大呀！10几万的金条竟然随手一放，说句不好听的呀，你就不怕别人给你拿走了吗？不害怕，俺家里面不让进鞋拿人灯。5年没丢，是万幸。但是现在你这另外一根变成白色的了，在家里边的话，那只有一种可能了。啥可能哎？啥东西能让黄金变成白的嘞？使黄金变白啊，按照化学反应，就是黄金遇到水银，黄金立马就变成白色的了。但俺家里面没有水银啊，我是正经人。我知道那家里边没有水银，但是你用的东西啊，很可能有水银。那没有水银，你说比如啥嘞？比如体温表，就是量体温用的那温度计。啊，有体温表有，俺家里面有。但是黄金变白和那个体温表有啥关系吗？化学反应关系啊。如果体温表破碎的话，里边的水银它就会溢出来。如果正好和金条要接触的话，整个金条就变成白色，这都很正常了。你还真别说，我这都是第一次听说，竟然还有这样的化学反应。这家里面好像也报过那体温表，不知道是不是因为它变白了。我觉得你这个白色的啊是金条的话，很有可能是化学反应了。但是你这两个金条，说实话，这不是当时放到一起了吗？对呀，他俩都是一块放着的。我也想问问你，为啥另一个人没有变颜色嘞？所以问题就出来了，如果真是水银碰上了黄金，不可能一根变色，另外一根不变。我仔细看你这根白色的颜色发暗，我看着倒像银子。说实话，我这脱手里边很明显，重量很轻，因为黄金和银子的比重区别很大。正好我这里边有个电子秤，我来称一下它的重量。先来称这个白色的，区的120克，另外一根，看一下，哇塞，直接爆表了！因为我这个电子秤啊，它的这个只能达到200克，超过200克的话，它都会爆表。两块你看大小、长短、薄厚，我看区别不大，但是重量很明显，有大的出入，这只能说明你这个白色的并不是金条。不可能，我当时可是按黄金价钱买的呀。这放我手里面，这咋可能都变成假来了嘞？我朋友还没有理由求我呀。按理说那朋友不会忽悠你，但是这种事啊，已经过去了5年，出现这种情况，可能有2个可能。第一，就是你在购买的时候，外面这有可能是点镀一层黄金，因为时间比较长了，5年后啊，它这个点镀层给氧化掉了，就变成本来的银色。第二，就是在你存放的过程当中，可能有机会接触到这个金条的人，动了这个坏心思，给你调换了这个金条，给你换成了这个银条。你这说嘞，我听了有点迷糊了。这弄得让人有点心烦意乱。我拿着这个去找俺朋友，他们估计也不认了。你那朋友100%不认了。所以以后你在买金条的时候，无论在哪里买，一定要把这个金条给剪开，亲自检验它这个含金量，防止就像用点镀层来替换黄金，防止被人调包，保证自己的利益。没有以后了，反正俺这个同学啊，太不地道了。咋了？因为关系好，他结婚我给他包1万块钱的大红包，没想到只换回来一小坨黄金。现在黄金可不便宜啊，一小坨的话得看它有多少重量。来，我看看是啥的。我个人觉得吧，礼尚往来啊，还是拿钱比较现实。我朋友突然之间送给我这个，让我心里感觉很别扭。你这心里也不用想太多啊。这个黄金啊，自古以来它就相当于是钱，在全世界啊，大家都比较认可。况且你这个还不是一般的黄金，你这都已经评级入盒了，这是正儿八经民国那时候的半两金锭，含金量和现在的黄金啊相差无几。而且啊，你看它标注的还有重量18.7克。你这个同学没有弄虚作假，送给你的这啊，说实话你也不吃亏。关键是他不让我卖掉，说这个东西越放越值钱。你不知道，我这才结婚手里面急了人啊，需要用钱。这东西不让我卖了，再过几年万一是个假的，那我咋弄啊？你这应该是误会那同学了，他大概的意思可能是想告诉你，这个东西啊，如果在不缺钱的情况下，可以适当的收藏时间长一点，确实是放的时间越长，价值越高。当然啊，黄金你也可以随时变现。一般像这些入盒的东西啊，真假可以完全对比官网，
再说你这个同学，他也不可能送给你假了呀。哎，不是假了的好，我都完全放心了啊。你看这黄金呗，搁这里面装装，我这拿不出来，只能干看，摸都摸不着，我这咋才能叫它取出来啊？一般像这种平基的这个盒子币啊，外面的盒子基本上都是密封的、固定的。如果你想把它取出来的话，你只能把外边这个盒子砸开。如果你想收藏的话，完全没必要把它砸开。想变现换钱的话，最好是连这个盒子一起卖了，因为这个金锭已经评级入盒了，多少还是有一些评级费的，带盒更方便出手。我明白了，人家都说生是古董，乱是黄金。你说我这个金锭是按黄金价卖，还是按古董价来卖？说实话，你这个半两金锭比较特殊，它既是黄金又是古董，它算是有着一个双重身份了吧。首先，它这个含金量和现在女士们戴的黄金首饰、金砖、金条含金量是相差无疑的，都是属于镀金。因为过去的炼金技术也是非常牛的，含金量在99%以上。然后就是它这个纯石量比较少了。你像民国那个时候，因为金圆券滥发超发，实际购买力很弱，市面上大家最认可的还是黄金白银，而当时的黄金储备又特别少，所以像这种金锭特别受欢迎。你这个在民国那时候相当于是5钱2个这么重了才能兑换一条那个小黄鱼。因为黄金在当时也算是比较贵重的货币，所以整体流动痕迹不是太明显。你看你这个给的是 MS61，整体品相各方面来说还是不错的。金锭上面的字口前后看起来特别明显，因为重量在这放着了。现在金价又那么贵，18.7克的话，我给你大概估算的话，能卖个1万块钱冒头，还是绰绰有余了。不吃亏就行说实话，我还以为我吃亏了嘞。没有这2天让我弄得心神不宁呢。完全是你多想了。你这个5钱的金锭重量在这放着了。你即使按现在的旧金按破烂卖的话，也能卖个8、9千块钱。更何况你这是100多年前的东西了。还是那句话，你不缺钱，你可以继续留着。如果缺钱的话，随时随地在任何地方都可以卖个1万多块钱，完全是没啥问题了。好，我这拿回去吧，我这都放心了。行。俺哥上次让我给他买20斤香油，这一直不讲给我钱的事儿昨天见他在家玩人员，我顺手拿一块，你看值不值500？一码归一码，他即使拿你的香油钱不给你，这也不能拿他的银元来，我看看啥是银元。我哥这个人有时候爱装的，20斤香油并不多，亲兄他都几次了，就是不给我，我这只有拿他的银元抵账了。这个亲兄弟之间可以明算账，20斤香油钱直接给他要就行了，真没必要拿他的银元。况且你拿来这个冤大头还不是普通的 MS62分的欧版，发丝比较精细，壁面也非常干净，欧字暗记也比较清晰。状态这么好的银元，你这张口值不值500足以说明你对银元完全不懂你要说我不懂吧，10几年前我100-200一个卖过很多，和这个一样，都是冤大头比我那时候外面也就多掏了一个盒子而已。对，我感觉能卖500就行，我只要我的香油钱。其实听你说这话，我感觉你活得不够通透。亲兄弟之间不要因为这500块钱钻了牛角尖。他即使不给你这香油钱，以后你在其他事上赶过来不就行了吗？另外就是这种冤大头10几年前的价格它确实比较便宜。你这个它不只是外面多套了一个盒子的事，最主要它这个是欧版，并不是普通的冤大头。普通不普通咱先不说，就说外面这个盒子它不就是为了防止银元旋转吗？对一层塑料壳它能值几块钱你别看我是一个大老粗虚有其表而已这。你说的很对，外面这种塑料壳确实值不了几个钱，它确实就是为了防止银元摔折磕折。因为你对银元不了解基本上选择这种盒子币首先这个真假你就不用过多的去质疑。你看着这盒子上面标注的这些信息，你对银元有一个大概的了解，说实话也就是为了方便收藏嘛。我不收藏，我只想拿回属于我的东西，因为我对银元不感冒你给我500块钱就行了。哎呀，你说的很对，自己不喜欢的东西不用刻意去强求。刚才就说了，
你这个500块钱啊，你是太小看这个银元了。你像普通美版的那个冤大头，能给到 MS62分，说实话，这么着也得1000大几的样子了。你看标注的是欧版，欧版啊，比普通的大头这个辨识度高，挑花字挑起，发丝很明显。基本上3年冤大头啊，它都是没有发丝的。透过盒子，说实话看起来这特别明显。另外就是夹盒这一面，它这个欧字暗记也特别清晰。你像普通的冤大头，它就没有这些与众不同的地方。最主要啊，它这个欧版大头发行量比较少，再加上你这个状态又比较好，你看 MS62分，注意说明啊，它在市面上没有流通过。综合而言的话，也能卖一个好价钱。我个人来看的话，目前7000块钱，这个是绰绰有余。对，7000就7000吧。啊，我这大不了留下500的香油钱，另外6500啊还给我哥，那就按你说的办吧，给你了。哎呀，你这说的倒是挺轻松的，关键你这银元也不适合变现啊。第一，价值太高，也不是正儿八经属于你的东西，你这很明显啊，没有这个决定权。另外就是你为了这区500块钱，你要卖这个大几千的东西，难免啊有点小题大做了。我建议你啊，还把这个银元还给那大哥，直接把那个香油钱要过来委托，以免啊影响你们兄弟之间的这个感情。你看你收个银元，管的事真宽。你要不要还给我，我去其他家看。听人劝，吃饱饭，3思而后行吧。别耽误我时间。来，老板，你看我这啊，俺朋友借我2000块钱嘛，不是啊。他这个人比较小气，开挖掘机的。上次挖到一堆这起火了。看是不是白金的？哎呀，你这朋友可不小气啊，这出手还是蛮大方的。我先给你数一下数量，整是13根，这绝对不是白金，因为这个白金啊颜色不可能这么亮。我们来听一下它的声音，这听起来比较实。如果这是白金的话，比重不会有这么轻，欠你2000块钱也不至于把这些东西给你啊。你不知道啊，他这人抠得很。他平时挣的工资都交给他媳妇儿了。手里边零花钱基本上都是借的。那借钱这个事儿基本上都是有借有还，再借不难。按理说2000块钱也不多，他开挖掘机1个月咋着也得1-2万，稍微抠点钱下来也能把你的钱还上。再说了，这些东西你连是啥都不认识，你说吃亏赚便宜，这事该咋弄呢？所以我今个不是老板来鉴定嘛，拿回家之后咱家里边人都说是铝的。如果真是铝的，那我不是赔大发了吗？首先给你吃个定心丸哈，你这不可能是铝。第一啊，铝条的话，它的比重比较轻，说实话，托在手里边没有这样的质感。第二，铝的熔点比较低，它在完全融化之后啊，冷却的时候没有这么白，颜色应该是呈灰白色，所以这个颜色也不对。所以不是铝我都放心了。俺家里边人不认识也很正常。那是。说实话，我看着有点像白金，有可能是挖的，拿个大地主啊，我感觉要发财了。如果真是白金的话，这些东西你也不能要了。是白金，它的价值都高了，它挖出来的东西啊，本来就不属于他自己，这还好不是白金。白金比重啊要比这沉，你这10几根的话，我感觉大概得有7-8斤。要是白金得有7-8斤，我现在拖大概也就4-5斤的样子。白金颜色它发乌发暗，可不是这么刺眼的颜色。我这感觉东西啊，这应该是银子。银子？对。那银子的话，这多点一斤，他欠我那2000块钱，我会不会吃亏？银子的重量通常都是按克来算的，现在1克也就是5块大几，1斤的话折合下来3000了吧？你这4-5斤算下来差不多过万了。对于欠你2000块钱来说的话，那相当于你这是捡个大漏。老板，我咋感觉这是给过去的股东你按银子给我算，是不是太亏了？有没有可能价值几十万呢？哎呀，跟你说句实话吧，你这不是价值几十万的东西。如果真值几十万的话，他挖掘机挖出来的东西你也不能要。只要是地下挖出来的东西，都得上交给国家。为什么说你这不是股东呢？第一，你看器型，过去的银砖啊，它没有这样的，这一看就是个人把银子融化之后做出来的条形。第二，我看这也不是挖出来的，这个因为银子啊，它比较容易氧化，在潮湿的环境下，它肯定变色。你拿出来了，你看这都是明光光的，这一看都是最近几年才出炉的。如果真是过去股东的话，首先它的价值绝对是高于人家的，因为无论怎么样嘛，
反正对于你来说绝对不吃亏，2000块钱上哪买这几斤重的银子？你分析的可对，老板，我感觉，就是有一点我还不明白啊，这些东西我能不能要？别回来我卖了以后，我朋友又说值多少钱多少钱，别叫我赔就行了。哎呀，这个东西能不能要，我只能说需要你跟那朋友当面对质。第一啊，把他这个银条的这个来历搞清楚。第二，咱作为朋友来讲啊，他以前是借你2000块钱，这些银条我刚才不是给你分析了吗？我认为啊，它价值1万多。就像这种债务不对等啊，作为朋友，说实话你也不能赚他的便宜，最好啊还还给他，把你那2000块钱老老实实要过来。说实话，现在这多一事不如少一事，你感觉嘞？是嘞，老板，我感觉你说的太对了啊！听你这一说，生读10年书，不用客气，谢谢啊！没事，还拿回去还给他吧。走，好。我以前啊是开电子游戏厅的啊，我手里边存20块银元啊，你帮我看看值不值2000块钱？20块银元值不值2000？这和你开电子游戏厅有啥关系嘞？来，我先看看你的东西。20年前我开游戏厅，借给客户500块钱，算是拿这20块银元抵押了。哦，他现在想出2000块钱赎走嘞。这20年前的事儿，你还完好无损的这保存着，可见你是一个可以托付的人啊。20年前的话，当时银元确实便宜。看你这都是常见的冤大头，里边掺了有小头，还有这个瞻仰，这品相各方面来说算是通货状态。2000块钱赎走，那你还给他就行了。2000块钱肯定是值。你可能没明白我的意思。这事儿已经过去20年了。这银元我都不准备给他了。毕竟过去20多年了。我想给他2000块钱。这是他小时候没钱。给我这打游戏，抵押我500块钱的电子游戏盘。我建议你还还给他，因为啥呢？小时候拿这些东西抵押了电子游戏盘啊，当时你就不应该给他换。那时候年龄小，啥都不懂。现在既然找到你了，你就把银元还给人家，或者是你给他补偿多一点钱。毕竟这些银元状态，说实话，这还都不错。你说这话我都不认同。20年前，首先我不懂真假啊。500块钱，我得担多大的风险？另外，当然我也可以选择卖，要不然我不会放手里20多年。没有功劳，应该也有苦劳吧？你这银元首先真假是没啥问题。20年前那时候啊，假货很少。刚才像你说的抵押它可不是买卖，严格意义上来说是不允许你卖掉的。你现在完全可以多给他要点钱，把东西还还给他就行了。你什么也别说了。我朋友以前准备给我1万，我都没卖。现在我也不想还给他。你就看值不值2000块钱吧。你这说话前后矛盾啊，兄弟。你那朋友给你1万都没卖，现在你又问值不值2000，你不觉得矛盾吗？有一次我另一个朋友看了，说是假的。我也不应该不知道相信谁。那个朋友啊，他不是专业玩银元的。他看的眼里应该是有问题的。说实话，你这些银元这都是一眼开门的，真假完全没问题。我刚才都帮你仔细看了，里边没有一块少见的8年，有一块不同的，也就是这个甘肃版。一般像这种甘肃比这种普通的大头贵，像那种小头的，说实话价钱更便宜了。我听别人说这一块银元有好几万的，难道我这里边一个都没有吗？看来你还是对银元多少还是懂一点的呀。打听了几万一块，可惜你这里边我都挨个看了，没有几万一块的银元。一般几万一块的银元它有几个特点。第一个带版，像甘肃的曲壁民落叶福建版大儿之类的，8年的数点年等等等等。第二个就是那种带原光的，也就是银元从那个造币厂出来之后一直未流通，保存的比较好的那种。而你的这些状态你可以看一下，这些都是流通过来，品相说实话很一般。目前价位的话大概在1000左右，你20块的话也就是2万吧。2万？那听你这样说的话，我更不能还给他了。你要的话我都给你留着了。我跟你说实话吧，你这些银元我还真不能要。原因咋说就是人家找到你了，对吧？20年前你想想，人家现在都找到你了，这东西我绝对是不能要了。我建议你还还给他。我跟你这样说，老板，这2万块钱，我根本不可能还给他了。
包括这银元我也不可能给他，我必须卖2万块钱，这是算成我的利息了。我卖给其他人，你不卖要了吗？那你30后行吧。我上个月结婚，你看我的朋友把这个银元送给别人了。这经过1个多月的讨要，终于把这个银元要过来了。现在我想请你我鉴定一下，这银元是真的假的？这种盒子币银元啊，确实有很多造假的。你这拿到手之后，一定要检查这个盒子是否被打开过，然后再仔细对比官网。盒子这360度完好无损，币面压力十足。你这是一块深版的大金炫彩，状态各方面还都不错，假倒是不假。朋友送给你的银元，可见你们情谊深厚啊！这结婚随份子，咋可能送错人嘞？咦，别提了，提起这个事啊，我都跟伤心。咋？我说咋回事吧？我这个朋友是外地的，那一天给结婚的酒店里有2家，他直接把银元装红包的，闹个乌龙，交给另一家了，交你也账了。你说气人不气人？那确实挺气人的。外地的朋友啊，人生地不熟嘞。你这路可能会迷，但是结婚随礼你得认清楚名字吧，不可能连你的名字都认不准啊。再说了，酒店每一家放的都有那个随礼的登记台，那登记的人发现给错红包了，他应该提醒一下吧，这好歹也是一块龙洋。你还真别说，他们非但不提醒，而且还把红包里的500块钱人家分了。这个银元说不定还是勉强都不情愿的给我。我当时幸亏这个上酒店里头有监控，调监控，要不然嘛，我感觉这个银元要不过来。哎呀，按理说这俩人做的事啊，太让人失望了。2个人千不该万不该，不应该分别人的钱。你想想，那结婚登记收礼了，对吧？那都是新人身边最重要的亲朋好友。主家信任你，才让你去掌管财政大权。你这可倒好，把收到的钱给分了。你们对吧？即使知道别人随错礼了，你不应该提醒别人吗？怎么好意思再分别人的东西呢？哎，这也都怪我。那一天嘞，确实太忙了，结婚那天。那500块钱确定是要不过来了。那是的。这块银元能要过来，咦，我也是跑了不少奔呢。那不管咋说吧，银元能要过来已经是万幸中的大幸了。500块钱可能他们俩花了，主要是大头啊还在银元身上。如果把银元给你卖了，那500块钱给你，说实话你就真亏大了。我这个朋友，我都想嘞，当时结婚时候我给他包6600的红包没想到他给我了一块银元，又加了500块钱的现金，这是要弄嘞，不明白，我也想不明白了。哎呀，很有可能你这结婚了，不分点钱也不好看。我先来给你吃个定心丸啊，就你这个银元，你绝对不会吃亏。像这种大金炫彩啊，属于龙洋3剑客，也就是我们常见银元里边最漂亮的龙洋，主要是它这种存世量不多。加上收藏银元量必玩的币种，所以在龙洋里边需求量也是最多的。你这个呢已经评级入盒了，你看评级已经给分了 AU53， 就是币面状态各方面已经达到 AU 了，就是简单的流通过，但是没有大范围的流通，整体状态非常不错。你看包括两面全字口都是全深大，大清主要是看它的画质和龙鳞，你这画质和龙鳞非常漂亮，几乎没有任何磨损。就这样跟你说，就你这块银元，现在我给你估价的话，卖个9000多，完全没啥问题。咦，就这一块银元管值9000多吗？对。咦，我还以为不值钱嘞。怪不得别人那家我去要的时候还不想给我嘞。原来这个还是个值个几千的大东西呢，这是。那对呀，你想想，东西他给你留下了，他肯定也去拿去问问价钱。他因为啥不想给你，就是因为他值钱。还有就是幸亏你这有监控，不然的话你这银元还真不好要。另外啊，那朋友说实话对你也不错，你给他随6600，他又给你分个5包的红包，又给你一块银元，确实不错。咦，我跟你说，我咋想嘞？都这要是别说9天多，值6600我都起了，我都心满意足了。那500块钱，我全都丢了。对对对，那钱确定是要不过来了，银元真假是没啥问题。品相状态还不错，那朋友对你也不赖。以后你再抽机会还给他点。走，那好，你这一说嘛，好，谢谢你了。没事。俺朋友啊给我攀比，他还好意思说他一个月几千块，我叫俺家出来的这块东西拿出来啊，今天估个价吓死他。这个朋友之间啊，不要相互攀比，谁赢谁输都不重要。来，我看你的东西。我还不攀比，我不但攀比，我还得给他炫耀炫耀。无论是惊吓也好，这个炫耀也好，你这是一块匕首，这外边雕刻了呀，这还挺精致。我这能打开看看吗？完了，你打开瞅瞅。哎呀，说实话，你这剑鞘生锈了，有点可惜了。
既然这个东西是恁家祖传的，对吧？你这个有啥来历吗？我跟你说吧，俺祖上是荆轲。荆轲，秦朝的荆轲。对。啊，这把匕首，就是当年刺杀秦始皇的那把匕首。哦。我是荆轲的第32代世孙。哦。俺家有宝物，所以说我都不想炫耀。首先，这个荆轲刺秦，距今已经有2000多年了。这个2000多年前的东西，说实话，那个时候这个剑鞘，然后2000多年，你是32代世孙，这个时间明显对不上。你给那朋友炫耀啥？有啥好炫耀的？俺这个朋友为了是他有4份工资。4份工资。对呀，第一个都是他父母的养老金，1个月8000。第二呢，他父母好像也有存款，1年光利息3万。那不少。第3个呢，都是他父母现在还干着兼职嘞，还能给他挣钱。第4个都是他自己的工资。哎呀，那朋友这4份工资确实是够沉啊，一般人还真比不了。就单说父母的养老金，现在家里边有养老金的寥寥无几啊，你都像咱周口有退休金的那不在少数。还有这个父母的工资兼职，这只能说是他啃老。他有一个好父母，即使在大城市啊，能跟他比的也是很少，这没法比啊。老板，你这是看不起谁了？我跟你说，我这个匕首，2000多年前的东西啊，不是说你有钱都能买到的。网上有一个专家啊，已经给我鉴定上了说的最起码管值几十万。首先我没有看不起你的意思，你说的有一句话是对的，如果真是2000多年前的东西啊，不是用钱能买得到的。第一个，我先说它的工艺和材质啊，我说的话你也别生气啊。首先这个工艺啊上不了大台面，剑盒外边的这个包浆是做出来的，因为我们玩银元啊，这个金属材质的包浆和银子啊应该是差不了多少。这包浆这一看，这都是一眼假，最主要的还是你这个剑鞘啊，因为秦朝的那时候武器啊，基本上全是青铜，而你这个你看，这正八经的是铁啊。而且还生锈了，这材质也对不上号，幸亏是对不上号。你对上号了，说实话，你这还不能拿出来卖了。网上专家说几十万，那是他们的套路。一般网上专家套路都是咋回事吧？就是告诉你几十万，让你去找他们，然后首先鉴定啊，然后再上牌啊，各种费用，其实是他们想挣你的钱，明白吧？我感觉你说的不对。人家说了，到哪儿都管给我钱。我都问你这个东西，你给我估价管估多少？我给你估多少？还是那句话，你最好不要去，到地方给你钱，那个不现实，他会给你反正有很多噱头吧。这其中啥东西呢？你具体了解一下，这个能给你多少钱啊？你这个首先秦朝是不可能的，最多我看到也都是民国那个时候。你看他这工艺啊，也就基本上也就是民国那时候吧，民国。基本上我看啊，也就是仿制了一把武器，剑鞘确实生锈了。这个材质做工最多也就值个500-600块钱吧。500-600块钱？对。老板你想得美啊！我想的还得去找专家，你这是光想黑我的宝贝。没有那意思，你再转转也好。我媳妇儿这一次可把我气坏了。咋了？我给她下了8800的彩礼，结果她只给我带回来3块破银元。哎呀，你这3块银元，这状态都不错啊！这哪是破银元，典型的龙阳3剑客，大清赵中和北洋，这状态你还嫌弃个啥呀？UNC 的大清宣三，这底板非常好，VF35的造币中长，原生态的状态，就连你这个北洋龙，这都不是普通的呀，这是北洋里边的大名品，卷3起4。8800的彩礼，你换回来龙阳3剑客，你这绝对是大超值啊！你可别忽悠我了。我家过去也是大地主，像这种银元啊，以前到处都是。好像10几块钱一块都给卖了。尤其是俺岳父也太坑他女婿了。8800就换回来3个破银元。那岳父真没有坑你，送你这3块银元，这都是精品。虽然说你国家过去啊是大地主不假，银元多和这3块没任何关系。你10几块钱一个卖了，那卖好多年了，只能说那是过去的事了。你对这些银元不懂的话，我可以啊
详细的给你讲一下。你不用给我讲，我对银子的实时价钱再清楚不过了。现在的银子涨价了，好像1克也就5块钱吧。30多克的重量，加起来也就100-200块钱的样子。3个加起来，它是500块钱一大管。哎呀，不得不佩服你这账算的确实挺溜。最近一段时间啊，这个金银价格确实是疯涨，但是银子价钱和这个银元价钱没有丝毫关系。银子它又不是银元，你有多少钱，对吧？你可以尽情的买，但是银元它是固定，过去发行了都那么多，现在又是无机文物，你确实对银元不懂，不讲清楚啊，你这个误会啊，我感觉是很难消除。没啥误会不会误的。我感觉这次我是栽了啊！我岳父说好了不让我吃亏，结果转身给我来这一套。我反正是越想越不对劲。我后悔相信他们了。你这婚都已经结了，你们都是正儿八经的一家人了。既然给你这3块精品银元，我就给你简单来说一下。先说这个 UNC 的大清，你看这状态，大清玄三，说实话发行量确实多，但是有你这个状态确实少见。UNC 92就代表着未流通，你这个还是一个深板龙，龙尾已经出云，状态确实是不错，而且还带光。我给你初步估价的话，就这一块3万左右。我没听错吧？乖乖的，那贵呀！对呀，再说这另外一块这个北洋，这个北洋啊，我们常见的也比较多，但是带好版的卷山骑士是它的一大名誉品，也算是北洋里边最贵的了。你这个状态确实是不错，然后酱彩吧，全身酱彩，而且这个色彩也非常均匀，龙鳞非常好，字口也非常清晰。就你目前这个状态，也能卖个2万左右。乖的，这个也不便宜啊！对呀，咱估价估的都那么贵呀？不是我估价估的贵，你这里边本身就没有便宜的，包括这个 VF35的造币中长，这个也是原汁原味的。尤其是它这个啥，它这个状态，你看它这个包浆是属于前黄油包浆，这种状态确实不错。我给你现在初步估价的话，也得个2万多。你这一说，这加起来好几万啊！加起来7万绰绰有余。78800换7万，你到底收不收？你给我说那厉害。我跟你说的这个价格都是现在的行情价钱。说实话，你这都是精品，你可不是那几十块钱一块的银元。你再说，我不是闹个大误会吗？我叫俺岳父跟俺媳妇想的也太不是人了。主要是你对这个银元不懂，再加上人家过去是地主，之前卖的有那个价格，所以说你这是误会了。对，我对他都没有概念，知道不知道？对，你这是误会，把误会消除就行了。那再谢谢你，你叫我误会我解除了。没事，不用客气。那我回去这银元拿回去吧。再给咱们赔礼道歉啊！谢谢你啊。没事没事。